现在是在 Broome， 目前是他们的 wet season， 就是他们的雨季。目前开始刮大风了，应该可能今天晚上或明天会开始下豪雨，风很大。然后远方有打雷声。这里的威斯人一旦下雨，就会像是好大雨一样狂下，非常的恐怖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办法见识到？我们拭目以待。